小弟和主人你丢我捡，玩得不亦乐乎。但这些毛小孩跟人一样，都有生老病死的时候。但你知道宠物也有保险吗？可能没有被广告到吧。但之前送他跟我打架，把他送去急诊室，好像住半天就5000-6000块了。对，所以如果一年保费2000-3000的话，是还可以接受。听过，但是不知道要怎么去保。他的呢牙齿有牙周病，然后我去跟他拔牙，花了65000，其实很贵啊。没有健保，医疗费用又高，是毛小孩生病时的一大负担。因此，保险业者在几年前就嗅得商机，从2017年的投保件数只有74件，到去年已经冲破5.7万件，包括五大投保重点，像是医疗费用、突发状况的侵权责任、走失的协寻广告、寄宿医院、旅馆等花费，以及丧葬金额都有相关保障。不过赔率也越来越高。早期的时候，他经常的那个保额拉到200万，现在已经降低为50万，少了3/4。也就是说，这个部分对保险公司来讲，他觉得收几千块的保费，万一狗狗去咬伤人啊，造成别人的人或财物的损失，他觉得这个地方赔率对他来讲赔的金额，对他也算高，所以现在保险公司把那个金额往下拉。保险费用从几百到几千块都有，也包含这些限制条件。目前只有猫狗列入投保对象，一次只能投保一张保单，而且一年一保，就连年龄种类都有规范。种类有限制，比如说有些狗什么什么那个獒犬啊，这个斗犬那些它不保，因为这个不是宠物的概念，这个它也不保。或者是你买的狗狗的疾病险的时候，它在30天以内的那个疾病是叫等待期，它也会排斥的。每一只毛小孩对于饲主来说都是独一无二的保，想要买个保险，可以针对他们的需求选择适合的方案。当然，最重要的还是陪伴与照护，才能让毛家人们获得实质的保障。大安新闻王怡婷、李建宽台北报道。